强震重创了土耳其，远在台湾很多民众希望能帮上忙，所以希望能够捐钱。我们来看看卫福部已经开设了一个土耳其赈灾专案的捐款专户，这光是两天之内已经有破千万的善款了。为了让大家捐钱可以更方便，金管会进一步又宣布说，如果你是转账进来的话，那么这会免除了银行的手续费，而且会回溯到2月7号。进一步呢，外交部也说，透过了这个 ATM 去转账的话，也希望让大家可以更方便捐款的，有钱出钱，有钱有力出力。那捐什么对他们来说能够派得上用场呢？这是驻台北的土耳其贸易办事处特别整理了，说呢他们有一些需要的物资清单。不过呢，引发热烈讨论的就是说，现在他们那里是寒流啊，冬天-3度，希望能够有一些首要的衣物是全新没有使用过的。那由于这个，大家就说捐外套啊，捐一些毛毯、冬天衣物没有问题。他也写着尺寸、年龄不拘，但为什么一定要全新呢？这一部分艺人吴凤赶快来补充，是有卫生的考量。其他像是帐篷啊，或者是毛毯、睡袋，这倒是可以用二手的，完全没有问题。现代人压力很大，什么时候压力最大？英国研究显示，有个时间表很明确呢，就是在早上的7:23。有人正塞车，有人赶着上班会打翻东西，还有小朋友在旁边骂骂号，睡过头，还有东西打翻在地毯上，容易让这个时间点压力最大。